鲍鱼卖2块，生蚝卖2块，小鱼大盘子贝壳15块。蓝天量大还行，有米饭有米饭。你怎么这么吃啊？啊，咱家鲍鱼2块钱一个，生蚝2块一个。这铁板鸡都有啊，大鱿鱼。Thank you.
海鲜。Oh, yeah.
差不多。Yeah.
不用谢谢。好像他要下场了。
一块老冬瓜、酸梅汤、东北蒸鱼。是的。啊，找那个对不对？啊。Thank you.
上半两个月，特别想你。现在就是很叮当的。这还有好几。这套肯定贵。这种大的。但是一旦这个做分线命，然后就是。都放咱这里边了，完了重新再分一下吧。行，我这多送了点，能养活都自己家养定的蟹。我们来，他过来。走。爸爸，你把这个。这女人挺这个女人。